片中可以看到一团又一团浓烟不断往上窜，根本看不清底下建筑。空中俯瞰，浓烟更是一路蔓延，看不见尽头。这起火灾发生在巴西当地时间周三清晨，圣保罗行政区布拉斯的市中心一栋购物中心。消防获报后紧急出动救援，趴在另一栋建筑的顶部向起火处喷射水柱。而当地居民睡醒，听到这个消息，立刻冲到现场。Já vim diretamente para cá, né? E a gente conhece bastante o Brás, porque eu trabalhei aqui há muitos anos.马路旁堆满大包的商品，周围商家纷纷到马路上查看。对当地居民来说，这栋大型购物中心所在的位置正是布拉斯的核心。不过到底为何清晨突然起火，调查人员还在厘清。好在目前并没有传出有人死亡。